中度风台用了有变较大颗，气象署早起5点半发布海上风台警报，上紧今仔日下晡发布陆上风台警报。用了风台有加明仔载会更过台湾，华东地区甲南部拢要注意大水雨，嘉义、屏东、龙溪民摒西咧抢修。新竹新报一间狗园向民众收5万块倒照顾狗仔，煞有虐待行为，警方讲会通知负责人到案说明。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8月12日中昼新闻，我是麦尚英。头起先来关心的就是风台要过来啊！这粒中度风台用了呢，照这路线甲看是直接更过咱的台湾。这气象署伫今仔日早起5点半的时阵已经发布海上风台警报，上紧今仔日下晡就会来发布陆上风台警报，特别提醒到华东地区也有嘉义以南，这明仔载拢有可能会落大水雨。继续来关心气象署上新的说明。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11号台风杨柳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这报的警戒区新增了台湾海峡南部，包括了台湾东半部海面、巴士海峡航行及作业船只，要特别注意这个台风的动态。另外，由于这个台风持续的往台湾接近，若路径上面没有太大的改变，我们预计会在下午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台风已经来到了台东东南东方大概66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目前还是一个中度台风。未来它会持续往西北西的方向前进，暴风圈会在明天逐渐的进入到台湾东南部跟南部的近海，并且在明天的白天开始逐渐影响到台湾的陆地。那可以看到，目前台风是在台湾的东南东方。那随着时间，明天逐渐靠近了之后，台风的中心大概会在中午的前后接近到台湾东南部的陆地登陆，随后在傍晚到入夜的时候进入到台湾海峡。因此，明天白天会是台风影响台湾最明显的时候。好，来看这顶一撮丹那斯风台过了呢，台湾南部这中间是要未收煞，即马风台搁要来啊！伫咧台南七股甲北门等等地区呢，真侪人厝顶是拢犹搁咧整修，在地人是有够烦恼。另外，咧拜这掌管气候的台南丰神庙，嘛是主动来举办这天，会祈求台湾会当国泰民安。趁好天，7股的居民赶紧绑绳啊，来大布棚，顶回丹那斯甲整个南部地区升甲真正烂。这回风台杨柳搁接咧来，大家心惊惊，就惊家园豆豆咧恢复，规个搁害了了。目前那7股遮大部分百姓拢已经看布棚，有部分因为工人无够，地势前着，有民众烦恼甲无法度困，就惊风雨来厝会漏水。因为雨来迄种嘛，你布棚看不开吼，嘛共款漏啦，啊嘛是共款会滴啊。啊是啊，来无换啊，我都无钱通咧，迄搭起爱可能爱伫迄30外，规间砍起来。你本来小可啊，因为你拢砍砖啊嘛，那帆布会休啊，休起来，你去弄着包野伞，本来小可煞变大面，也个较困扰。另外一边伫北门区嘛，趁风台来进前，先甲厝的厝顶经固定好势，做工的师傅嘛当咧赶工。虽然讲遮即阵伫2间学校有设安置中心，毋过居民也是较惯势伫咧家己的厝。风台入来话，拢死守家园嘛，是拢咧顾伊家己的厝啊。然后啦，赶紧好去，赶紧家己加强车工啊，再叫赶紧来甲完成迄个厝挂，较无好啊。人咧讲，也着神，也着人，主事风神雷公电报的台南丰神庙，嘛主动透过传统歌仪，伫庙埕头前摆天案，用50道摆出台湾的地形，叫24个节开的顶，要祈求掌管天地气象的神通保庇。那封神爷，我们在拜拜也是一样，像替各位群众啊，然后各位台南市民啊，甚至是整个台湾，我们这边都有去做一个祈福的动作。进前风灾大水后，地势台南灾情真严重，这阵风台豆豆啊挖来，就毋忘祈求这趟国泰民安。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另外，伫咧高雄山区的路甲农作物进前嘛是算长甲渐严重，即马阁有风台要来，伫咧高雄南马社公所呢是赶紧甲人注文好势的山野甲载落山，也那市政府这边也赶紧调来23台发电机，准备下晡要送去到茂林、桃园甲南马社，避免这失电影响到部落的生活。
无论是桌顶切好的，也是边啊一箱一箱排规排的，这金红山啊，拢是透早才拄过南马峡载落来的。因为7月小连续撞到风台甲大水河，山顶的车路甲农作物损长严重，亲像南马峡的金红，若水上严重，山量存2成，更因为路灯载不出去，销路大受影响。5吨以上的车就没办法进到南马峡，那所以我们是用就化整为零，用小货车一箱一箱的带上来。那传统的销售管道。这个等于是已经没有在收我们南马峡芒果的时候，我们就市政府帮忙。以往我们到市区来做这样的行销，大概2个小时半左右。那比以往增加是因为路有一些地方是不好的，是有颠簸的，所以造成运送的过程呢可能要小心啦。山脚山顶港心，林雅区里长连基辉大型采工100箱南马峡金红，要甲农民斗3工。有民众来公所办代志看到，也对你质问。看下来我就看到，我就想说我们可以买嘛，大家说可以啊。也可以帮助我们居民。那这个我是没想到那么多了，那能够帮助他当然是更好。区长表示，知影洋流风台直接对台湾来，早就先做一寡防灾准备。因为山区的路也未完全修理好势，为着要避免到时若是路未通，佮撞到熄电，市府12中昼紧急调来23台发电机，准备要载去木林、桃园甲南马峡，确保居民的生活需求。早上的会趁着台风来的时候，赶快把这个发电机送到这个相关的这个区里。市长表示，因为目前山区土壤松软，含水量佫悬，若是佫落大水后，恐惊会有灾害。到时市府会严格执行撤离措施，也希望民众会当配合。记者柯家珠、柯兆阳、高永昌报道。即马根据这气象署的分析呢，中度风台洋流是按算对花莲甲台东这带来定律，对东部甲南部是会造成真大的威胁。即马嘉义东少的蚵仔呢，是因为顶届风台损失8成，也即马咧风台又搁要入来，所以一寡蚵农是赶紧出来抢收。真抢收回来蚵仔，蚵农把握时间来做处理。嘉义县东少的蚵仔，因为顶届风台造成8成左右的损害。蚵农行刷落来，风台阁会造成影响，所以摊也袂有丰富，赶紧来抢收。丹那斯风台砍一个，就风台降一个，我蚵仔就还差不多7、8成去啊！阵若阁即个来，无紧收起来，若阁降去，拄好今年就真惨嘛。会早转来现收的啦，现采收转来。即个你咧，中港的，安尼较瘦嘞，搁较细面。破蚵仔青蚵仔说讲，风台甲乌边仔拢吹到海去，剩的蚵仔才拄要开始大尔，即摆风台又搁要来，大家赶来抢收，破出来蚵仔较瘦较细嘛无法度，总比拢无通收较好。大家拢会惊啦，即个做甲遐厉害吼，过来吼，足惊啦。今日大家有出去抢收无？有啦，抢收加减收无，我本钱下足济落啊。除了蚵农会惊以外，近期因为丹那斯风台造成沿海房厝受损的民众嘛，同款真烦恼。厝内拄整理好，结果海去的所在也搁等要修理，即摆风台搁要入来，大家只会当尽量做准备，希望风台大来影响卖遐尔大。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另外来看，这台中雾峰暗坑巷呢，进前是因为落大雨传出崩塌的灾情，即马路也未通，当地灵应也当咧大出，农民是真烦恼，才会心血的因为风台来乌有去。另外，伫个武林甲即个福寿山的农场，今仔日下晡开始是有警性关门，呼吁游客唔通上山。涂骹拢是必顺，边仔灵景园也是大面积的走山。台中市雾峰区暗溪巷7月底因为连续几落天的大水雨，造成街仔崩起、路断去，即马又有风台要来，农民是真烦恼。现在路都不能走，都从往另外一条路啊，小路走啊。他们那个龙眼就采收起啊，说道路要赶快用。没有赶快用，我们这地方没办法下去卖那些龙眼。因为即马灵景长咧大出，煞无法度采收，煞无法度收成甲运送。台中市水利局12派人抢收，按算先做暂时的便当，互农产的机具通行，后续再个提报在后的后关工程。巩固道路户籍，接续铺设 PC 的方式，来抢收变道供农民采收使用。预计在8月17前可以完成变道的抢通。服务人员敲电话考劝要来佚佗的游客，连工才来。山区福寿山甲武陵农场12下晡已经成休困，呼吁游客唔通上山，确保安全。12号
的下午2点进行预警性封园那也提醒游客在台风期间尽量避免到山区。12日下午5点进行预警性休园，那开园的时间视路况及天候状况而定。两个农场拢表示，目前通外口的车路是正常通行，但是山区伫风台期间，熬透强风、落大水雨，阁有石头落来等等的风险。会好开园的时间，一看风台过后的天气，阁有车路的状况。另外公告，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或者杨柳风台咧要来来关心这森林水难呢，顶一抓雨但若是风台是扫歹真侪旧厝，民众趁即马是摒势咧重建。另外，乡公所也甲39台大型的抽水机传好势，希望会当减少财损。住伫水南乡上北村的李先生，17早起无行连受理厝顶，因为受顶个月但那是风台所带来强风的影响，引导厝顶规个吹风器，佮拄着最近整修工人时间拢满，今年延到这2日来整修。风台阁要来啊呢？明仔载要阁来啊，买烦恼啊，因为看嘛袂好咧啊。佫下年咱就会坏啊。爱拆走遐，有诶本来是遐个无固定遐是啦。无啊，就拢叫太太的啦，有去固定的，我协起来啊。总个协调就对啦，无你个就我就歹啦。同款一上北村这3合院，因为碗大牌边目前指挥已经设3台大型抽水机来运行。门口头前也准备防水门，因为718大水洪灾前，因为地势低，淹水超过50公分悬。就灌死啊！就用灌死啊，无要紧就这抽里用个力就好啊。毋过安尼水敢袂泄得出来？拢泄出来。针对这一次洋流台风的来袭我们水林乡公所也准备了39台的抽水机，以及中午会有300包的沙包会运送到公所，提供给民众来索取。水南乡公所表示，718大水洪水灾造成水南乡真侪所在传出淹水的灾情。这摆现影杨柳风台已经通知各村里办公室加强巡检抽水机的状况，做好现象来减少财损。记者综合报道。动保基地来关心的是，新竹新埔呢有一间狗仔园是传出甲民众收5万块来斗照顾狗仔，也毋过呢，煞长时间甲这个狗仔呢是关伫咧笼仔内底，甚至互狗仔是活安尼饿死。警方甲动保所是去到现场稽查，结果发现现场呢已经有10只狗仔拢已经死伫笼仔内，所以赶紧甲村的狗仔带去到动保所来照顾，嘛会通知这负责人到案说明。互人关伫笼仔内的狗仔，每一只拢有够瘦，对内底继续行，佮发现有的狗仔已经呱饿死。初步看，大约有10只。现场毋但环境太高，闻起来是有够臭。交给他2只狗照顾，1只5万元，1只是大白狗，然后1只是那个大型的米克什虎斑犬。然后他想问最近的狗狗状况，然后对方一直都避而不谈，然后也不让他们上去喂狗看狗。然后我们到现场之后发现是这个惨况，而且那个现场你们有看到，就是饲料是非常多的，而且也都没有过期，但是那些狗狗们却惨死在饲料旁边。这是新竹县新埔镇一个狗仔园，传出负责人用1只5万块的介绍来帮忙民众照顾狗仔，说长时间把狗关伫笼仔内底，若无好好照顾，甚至佫无饲狗仔食物件，实在真残忍。有10只狗死亡，然后50只狗有受伤。我们后续会再调查有关这个狗园狗场的主人是谁，那我们会依法办理。那目前已知的资讯的话，它可能触犯动物保护法第25条，2年以下的有期徒刑，然后并科200万到20万的罚金。新竹县动保所目前先把其他的狗仔带回去动保所照顾，后续迈进一步通知负责人到案说明，追究相关的法律责任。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伫高雄有发生一桩救护车甲轿车相撞的车祸，这是今仔日透早2点外的时阵，有一台救护车是载患者要去高医，也毋过呢，车驶到林心1路迄带的时阵，煞甲一台轿车相撞，加在是无人着伤。那警方是表示讲，这双方呢拢无食酒，也毋过轿车虽然讲是青灯，无让救护车，也是着依法来开发。监视器翕到轿车伫市顶的时阵，经过这个路口，但另外一边的路口，救护车驶正紧冲过来，双方随去撞到。因为我们2个停车在往前，然后
但是这样子完全没有检视的。那我这边大致不。救护人员较紧回报嘛，确认车顶的患者无受伤，紧互另外一台救护车接送去病院。发生事故的救护车是慢落去，轿车是正后边的车身受损。代志发生伫12半暝2点左右，一台属高雄市消防局新兴分队的救护车载患者当要去高医来就医，但是经过新兴区林森1路含6合1路的路口的时阵，所含细张的查甫人伊驶的这台轿车踢撞着。刚开了就开过来，他们刚有点快，没注意到他。哦，是救护车正好要那个。对。他有听到那个声音吗？我没注意。哦，没注意，你是绿灯嘛？哈。绿灯直行嘛。对。警方初步了解，这救护车伫执勤的时阵，有照规定开警察鼻仔含警示灯。这细张的查甫人虽然是青灯直行经过这个路口，但是伊无让救护车嘛是依法爱红法。自小客车沿着6合1路往东直行时，未注意到救护车沿着林森1路往北直行，后续张染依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45条2项，未礼让救护车告发，幸本次交通事故无人受伤。警方表示讲，这双方拢无食酒赛车的情形，除了依法对细张的查甫人来裁罚，确实的肇事原因，续落来嘛会进一步调查厘清。公视新闻综合报道。伫基隆山边的社区主体，有一只巨壳花呢，是弄入去1楼的儿童游戏室，甲查某囡仔夹着伤。加在经过处理，这囡仔是无性命的危险。也那专家是表示讲，即马就是因为天气真烧热，所以蛇类才会走入去内底来休凉。消防员紧急做救护处理，不过查甫囡仔也是妈妈好，感觉是真疼。详细一看，查甫囡仔倒只脚盘有风夹伤，空吹4颗胃拢肿起来，原来是互亲子儿童游戏室的毒蛇牛角花夹着伤。消防员发现是蛇夹着伤，随送去基隆长庚病院做会清，已经无大碍。迅速帮小朋友做初步处置之后，我们赶快送基隆长庚医院。那小朋友送医后是无大碍。夏季是我们蛇类的一个活动高峰期，那有前往山坡地或临近区域的时候，要注意记得安全。基隆动保署协部请猎蛇手上到现场猎蛇，原来这个社区瓦山边游戏间位伫1楼，蛇才会顺势走入去内底。社区就我所知，它其实靠在山边，蛇就是从外在的环境顺着中庭进到游戏场内。那我们就是统计一下，去年1年就抓了600多只，1/3，将近200多只是龟壳花。专家指出，台湾6种有名的毒蛇，牛角花、目镜蛇、雨伞蛇、8步蛇、7步蛇，也佫有赤尾青蝶虱。其中牛角花活动区域挖进人类住所，甚至秘伫厝内暗的所在。龟壳花它本身在台湾是比较广泛分布的，春夏就是它们繁殖的季节，所以它们现在的数量会比较多。居家的环境其实对很多的小动物来讲就是蛮舒适的，也对他们来说是一个可以躲藏的地方。专家提醒，若拄着毒蛇，唔免惊吓，保持距离，因就会慢慢来离开。若无细腻，护蛇家一定爱记哩蛇形状、花蛇，将资讯提供给医生，对医生判断使用血清有帮助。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台中绿灯因为电力设备各样总是常常跳电，也毋过呢，这发电机启动了后，竟然传出臭灰大味。200个住宿舍的学生是全部赶紧安排去体育馆。也那这2天，这辅导甲中修的课程是全部暂停，补课的时间会搁另外通知。在学校机房乌妈妈发电机的声音响袂煞，台中市中11透早点外传出跳电，学校先安排200个住伫宿舍学生送到体育馆。早起6点外，紧急公告hiệu熱輔導甲中補修停課一日。學生表示半暝有聽到真大聲音，佮聞到臭灰大味。有聲音，然後後來就是慢慢開始有那個燒焦味，後來就出來了，有點整夜沒睡。因為體育館那邊嘛。就是空氣流通不太好，很悶，就直接跑到附近的便房店，就直接坐在那邊待1個晚上。台中市長表示，半暝聲音甲臭灰大味是發電機緊急啟動造成的。台電接到通報，檢查外部供電系統運作正常，確認是校園電力設備故障，唔是台電的問題。學校機電人員依原的檢修，初步排除小動物干擾問題。伫官辦甲各班群組通知停課，也通知家長接住這宿舍學生轉去。初步了解状況，目前機電人員還在了解當中。那當然，至少我們知道說這個是一個安全機制，好的，可能電流在那邊有些狀況，那我們的發電機跟斷裂都第一時間做啟動。
不过，经过学校全面检修了，依然无法度完全排除各种的原因，因为安全考虑，台中市中12依然停课一日。中部修课程一旦复课了后，由老师甲学生讨论补课的时间，各用线顶的方式来上课。记者综合报道。最消息，咱要带大家先来关心的，就是咱台湾代表团的本地初8是要去拜会南韩的真相和解委员会，也毋过前一暗煞临时来取消行程。即马南韩一边呢是大文批评咱台湾有够无礼貌。其实行政院那边已经有对外统一的说明了，所以外交部这边的话，目前没有相关的补充说明。好，咱行政院政务委员这办公室呢是表示讲，其实呢初8迄天早起就是临时有紧急事项需要赶紧去处理，所以前一暗才赶紧甲对方回信咧，而且甲因讲无要阁出席啊。在委员会落尾也是以写批来表达因的谅解。另外来关心的是，美中关税的宽限期咧要到啊！这美国总统川普呢来签行政命令，甲宽限期搁再延长到10日。另外，这川普也搁甲辉达公司来达成协议，允准美国政府甲辉达来收15%的营收，互原本禁止出口的 AI 晶片会当恢复外销。经过美中高层5月中伫税处谈判了后，双方各自将关税税率降到美对中30%，加中对比10%。原本2个的关税停战，伫美东时间10日透早翻点1分特别到期。美国总统川普10日无证实将暂缓期搁延长到10日，不过有真一间美国媒体指出，川普已经签署行政命令。We've been dealing very nicely with China, as you probably have heard. They have tremendous tariffs that they're paying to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and we'll see what happens. They've been dealing quite nicely. The relationship is very good with President Xi and myself. 外媒指出，暂停加扣搁较悬关税期限，搁延长到10日。新的期限会延到11月初9，互双方伫春的谈判内底维持即马关税水准。川普同一时间证实，晶片大公司辉达公司已经同意上交对中国销售特定真光智慧晶片应收15%来换恢复原本遭到禁止出口的 AI 晶片。And I said, if I'm going to do that, I want you to pay us as a country something, because I'm giving you a release. I released them only from the H20. Now. 虽然川普是强调，敢是开放出口降规处理 AI 晶片，不过过去美国政府将敏感技术出口管制，个案理由看作是不可协商，引起两党国会议员谴责。经过强行加做付费换许可的模式，或者对国家用卖敏感技术。另外，黄金市场伫顶礼拜因为关税威胁出现震动了后，美国总统川普10日伫社群平台指出，黄金未被扣关税。发文了后，黄金期货介绍落至.48%，公司新闻电。再来看这法国的格拉夫林核电厂是常常互大量的海体甲冷却系统踢掉咧，所以规座电厂怎啊赶紧来停放，目前是等咧检修。另外，伫美国宾州呢，这钢铁工厂呢是发生大爆炸，上无1个人死亡，10个人送病院，目前还阁有1个人失踪。法国上大、西欧上大，伫法国北部的格拉夫林核电厂，10日因为大量而且无法度有这个规定的铁棍子，甲冷却系统的泵不塌掉的，迫使着4座反应炉临时停机。法国电力集团 EDF 讲，核电厂因此全面停止运转，4座反应炉自动停机，对设施的安全、人员的安全或者是环境拢无影响。这个核电厂本来有6座反应炉，其中2座本来就因为维修停机，即马个4座无法度振动，所以就全部拢停落来。格拉夫林核电厂附近的海沙堡是伫咧顿克尔克加加来2个城市之间。这几年因为海水温度升高加热情物种，体的数量愈来愈多。另外，美国钢铁公司伫宾州的一间工厂10日发生爆炸，有人不幸死亡。We did have an incident between our 13 and 14 batteries here at the Clairton Coke facility. One explosion. Obviously, this is an active scene and still an active investigation. Our employees did a great job of making sure that we went in and rescued everybody that was involved, safely shut down all of the gases and utilities, and the plant is stable. 克莱顿炼炭厂主要生产炼钢的焦炭，规模伫咧北美是排第1、第2，员工有1300人。今年已经互新日本制铁买去。
爆炸的连串枪即嘛已经关起来，其他部分是正常运作。附近的民众讲，伫爆炸了无偌久就闻到臭味，所以人就赶紧离开。这间工厂伫咧过去发生过几多遍意外，2009年甲2019年拢有发生爆炸案造成伤亡。2014年是发生工作人员跋入去组内面小事的工安意外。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即马美国对咱台湾的是伫原底的关税顶头，搁再加扣20%的对顶关税。工总表示讲，安尼呢是会降低咱台湾产品的竞争力，所以呼吁政府应该着爱维持稳定汇率，增加对中小企业的融资，也搁有这电钱也着慢车起。传统产业是表示讲，其实今年4月到今呢，拢接无美国的订单，惊搁再拖落去，恐惊会倒大。美国总统川普对台湾的对顶关税暂时是20%，但是这个加上废品原底税率，等于是台湾的对顶关税是20%加 N， 让经济产业受到大冲击。他们已经变增加，而且又加上这个，所以他们就好的。我们每天跟那个美国客户在沟通，但是他们也是一直说没有。就买家来讲的话，还没有其他地方可以来替换，当然会要求供应商这边呢，跟 buyer 这边呢来分担这个所谓多出来的这个关税的这个成本，但是这个都还要再谈。我们要赶快转型，这样才可以去因应整个就是关税带来的影响，然后提升我们所有制造业的就是竞争力。观察各产业的关税。纺织品原底是10%到20%，加起了后是30%到40%。脚踏车对原底上加5.5%，加起来可能上悬到31%。塑胶的税率对上加3%，加起了后上悬是26%。工具机对4.7%，优悬到24.7%。农渔产品也对免关税，优悬到20%的税率。消息出来，包含纺织、电机等类股，呈现较少的趋势。台股大盘也震动，形成24000点的保卫战。因为进前美国表态，开放市场是关税税率要继续降落去的必要条件。以台湾来讲，若针对美国开放市场，包含农渔产品、汽车、保健食品、还有纺织品，拢会受到大影响。这款产品的关税税率真济是10%到30%。政府在这个时间点呢，想办法让它不要倒闭。那最简单的方式就是说，低利贷款给他，让他能够撑过这个时间。那此外呢，赶快加速的跟美国进行谈判。工总12对外发新闻稿表示，目前咱国加起来关税税率是比日本、韩国较悬，呼吁政府维持稳定的汇率，扩大信保基金，增加对中小企业融资，电池暂时卖起，先卖去碳费，搁扩大纾困，才会当协助产业度过这个危机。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或者台美的关税呢，要贴起来算，这是互外界真批评。咱行政院长杜英泰是表示会好好检讨。也那产业界嘛出声，呼吁这政府伫保护半导体产业的时阵，应该着爱支援传统产业来度过关税难关。总统后续关税谈判以15%为目标吗？台美关税谈判持续推进，但是行政机关无来强调税免关税塔价的部分，和外界一直有批评的声音。行政院长杜英泰12讲，对引起误会会深切检讨。郑丽君的记者会只有传达一件事，就是呢继续努力。那我不晓得过去4个月你到底有没有在努力，不要叠加关税。不只是叠加关税，还叠加惊吓农产品。跟汽车产业，美国都可能会对我们有要求。他们去谈判的过程里面，比黑箱更黑箱。在党委员们的声音，我们都听到了。如果还在谈判中，就把所有的底线都揭露的话，对于后续的谈判，到底是明智的还是不智的？中要持续论战，但是今麦台湾面对暂时性关税20%加 N， 产业界向政府来发威。半导体相对的是一个重要的，但是我们有很多传统的产业，包括机械业、包括工具、纺织等等，辅导啦，包括这个技术的这个提升啦、转型啦，或是呢，那么政府给一些补贴，比较稳定的一个汇率状况。柯声雄和赖总统共台来活动，可能加减拢会讲到关税管高令，海外的台商嘛真受影响。巴西现在问题是比较严重，因为受到政治的干涉的关系，所以又被多加了25%，就变成50%。然后哥伦比亚呢也是被加了25%。贷款的信保额度上面，我们从过去的200万要提高到同一关系人300万。那么同时呢，我们有一个30万美元的专案。
侨委会指出，讲台商企业大多数拢是中小型的制造业，承受正大的对顶关税压力。侨委会宣布含海外信保基金开办纾困方案，希望会当提供资源降低台商的冲击。公司新闻综合报道。另外，国防部上紧伫今年9月会来提出特别预算，这规模可能有7000亿，是会摕来买无人机、无人艇、火箭炮甲飞弹等等。咱的国防部副部长毕鸿辉是强调讲，会照这地缘的威胁，也佫有实际的需求来编预算。即马相关的作业还佫咧进行。台海无平静，国防部第12发布侦测强击14台次，其中包括海峡中线建立北部、西南加东部空袭8台次。高结合强舰5台，指挥了台。国军为着要反制中共的军事扩张，达到总统热清调宣示的国防预算占 GDP 3%以上。相信9月立法院新会期会提国防特别预算，谈讲规模有到7000亿。我们遵从我们政府赖总统的指导，我们会达到3%。那至于说特别预算的内容，我们会依照敌情的威胁和需求，来逐列编列。那所有的情况呢，现在还在作业当中。对这边军购的项目，陆海空三军拢有提需求。谈讲陆军想要买 M109A7 自走炮，国军想买海马士多管火箭，增加买 Altius 600MV 无人机。海军是想要买拖式2B 标准飞弹，可能也买中空研研发的快机无人艇。因那空军本来想要买1-2D 无经机，美国不爱买，所以即马转买爱国家3型飞弹，甲 NASAMS 航空飞弹系统。前3年是快速筹获。那后面的4年呢，有包含了建构生产能量，以及预留了相关的时间，万一有一些 delay 的情形，所以这个特别条例、特别预算是7年期。我们至少可以多一点预警的时间，多一点的空袭的时间，我们可以去预前知道。那这方面的科技，这方面的飞机，如果美国有，我们就应该积极去争取，因为这比较务实的去针对我们的国防有实质上的帮助。王定武讲，这边要提国防特别预算，重点是伫咧和台湾有提供防空的能力。林百祥讲，除了采买武器装备，也应该评估战略物资的需求。后续是否会跟随美军采购 M109A7 自走炮？毕竟它是采用新式的底盘，具有更好的越野能力，同时它的这个炮兵的射击指挥系统也高度的自动化，就是可以进行更快速的连续自动射击。或者讲，国防部编列特别预算，反映国军的战略整备方向是无对称战略，主要采买精准武器，和台湾伫1-2年内面就当快速形成战略。记者综合报道。代替产业工会指控讲，这员工咧请病假的时阵呢，因为无附诊断证明，结果互顶司家己控制，所以呼吁代替，就要检讨这内部请假制度无统一的问题。也毋过代替呢是回应讲，这一切拢是照上新的规定来办理，未针对特定的同仁，也会强调讲，这案件已经进入调查，即马袂搁再加讲啊。提标语到代替门口抗议，代替三江理事王克徛伫队伍中，控诉家己年初因为脑饿，一直反复发现请病假，曾有提供就医收据，不过主管要求员工每一日请假拢要附医生诊断证明，所以毕竟两级的控制，即马还佫可能面临一大个的处分。我想说15号，那我就再接续休养1天，尽量恢复到全好。所以我当日晚上也跟副院长请假，隔日16号上班的时候，我也立刻补给了假单，还有14号的就医的单据，以及健保快医通里面的截图证明有开药，还有做内视镜的检查。但后来我发现，在差勤系统便批次的不同意，铨序部非常明确的写到，只要是合法的医疗机构开出来的证明，或者是医师诊断证明，都可以作为请假的依据。代替三江表示。王克咧申诉做到8年期间，这期站长是伫保护申诉员工，现场伊也提出劳动部加专属部的函释，强调若就医的收据都应作为请假证明，呼吁代替唔通知法违法。三江阁透露，最近接到不少各地单位的反映，指出有主管社会工作原则书写人事规范。那相关的规定，我还是一样，我们就是依据。最新的规定，113年请假规则及相关的请假规定，不会针对某一个同仁。代替表示，这案件已经进入调查当中，任何回应都可能影响到调查，所以无方便回应。不过三江认为，代替按全面检讨一国多制请假原则，避免各互员工限制共款的情绪。记者综合报道。
第11號中度風颱洋流呢，即馬當咧晚近咱台灣，氣象署是表示講，今仔日下晡是有機會會來發布陸上風颱警報，提醒民眾在拜三的風颱可能是會對這台東入來，到時陣全台灣這風雨會真大，其中東部、嘉義以南甲澎湖特別愛注意大水河的災情。拜日各地大部分攏是好天，干那西半部甲山區過道會上雷公雨。不過第11號風颱洋流當地接近台灣，目前已經發展做中度風颱。氣象署嘛已經發布海上警報，對拜日暗開始，外圍環流的水氣就會影響基隆、北海岸甲宜蘭。氣象署提醒民眾，拜三風颱拍算會對台東入來，全台灣風雨嘛會真大，也若到拜四各地的風雨都會轉好。今年下半天，我們有機會發布陸上颱風警報，最大的降雨預計會發生在明天颱風通過的時候，包括東半部地區、嘉義以南跟澎湖，可能都會有大雨甚至豪雨以上的降雨出現。在咧風的部分，氣象署表示，拜三風颱洋流通過台灣的時，會扇大風。氣象署提醒民眾，在咧沿海各地普遍上無會扇8級的陣風，特別是彰化以南、花東地區有可能會出現11級以上的陣風。彰化以南、花蓮、台東甚至會有陣風11級以上的陣風出現，包括澎湖風勢也是蠻大的。那尤其是在颱風登陸的台東地區，甚至可能會有更高的陣風出現。我們也已經針對了台灣各地發布了陸上強風特報。隨着風颱的影響，氣象署嘛表示，拜三沿海普遍海湧懸會超過3米，尤其風颱中心的附近，甚至會出現懸5米至8米的海湧。氣象署提醒民眾，較莫去海邊啊和山區。趁拜日天氣要穩定的時，會當先做好準備來應對風颱。記者盧尚如、鄭俊堯台北報道。好來看這個洋流風颱呢，其實東部地區這威脅是上界大的，所以在地人是把握時間趕緊來做好防災的準備。在花蓮馬太安溪積水湖是恐驚會崩壞，所以縣政府呢趕緊來安置水尾的居民。也若火燒到這陣幫中晝過也會停駛，所以未少尤其是提早登來本島。風颱要來啊！花蓮市區透早2點頭開始將扛棒提落來，市公所也趕緊順其所有抽水站順時正常。火車站頭前才拄設好的裝置藝術也要先拆掉，未少遊客已經提早離開。因為颱風晚一點，它就會發那個陸上警報，所以我們沒有提早的話，恐怕明天早上的話，怕它會停班。政府啟動自己的應變中心，針對馬太灣區、崩山河地公福鄉開緊急會議，嗰設應用達600人的安置所，建議全民做好體力準備。這個不是只有水，這是跟土、沙、石，還有上面的類似那些樹枝，全部都會下來。大家是評估，其實今天下午請大家就要準備了。你不能等颱風來，這下大雨的時候，我們在這裡維護啊。在台東承受影響的海線民眾也趕緊準備。成功鎮的屠宰間因為採收期還未到，農民也真無奈。黃台我們這大顆的也沒有辦法怎麼弄啊，等它來啊。綠島的客輪今早起開始航處，後天差不多1200遊客登台灣，中晝過後是停駛。提前回來。提前大概多久時間？提前2個小時、3個小時。真的。雖然中晝之前花東地區攏是大日頭，不過為定落位置來看，花蓮台東民眾攏真煩惱，洋流的來勢真凶，加帶來雨勢會造成災情，攏把握時間做好準備。記者綜合報道。再來看宜蘭這觀光景點的嘛是同款無用的風災，東莞這是預計今仔日下暗6點開始就會先停業，也若太平山中晝12點開始也會關起來。另外，龜山島嘛同款是關2天的，也閣有這林業署呢也來成立應變中心，呼籲民眾發布陸上風颱警報了後，就千萬唔通去海邊仔來撿水流茶。宜蘭東莞節的裝置藝術史努比亞起甲放掉，因應洋流風颱來，宜蘭縣的各風景區啟動風颱裝置。東莞節暗算12暗時6點已經成風園。那早上我們就針對這個史努比亞哈，那進行消氣哈，就是在天氣比較好的時候來進行相關的一個防颱作業。龜山島今仔日明仔2天封島，但是早起嘛是有要看海鷗的船出船。另外，太平山園區中晝12點開始休園，景點風景區因應風颱要來攏在準備。你若無甲
绑起来，没有把它绑紧的话，台风来的话压掉，雨水也搁压落去，迄稻草就会较紧熬。农民同款无用到风台，因为三星的长压灯是采收期，爱较紧来加固设施，避免用来铺田产的稻草，和风台是扣一个后期。宜兰县大理县长林茂成嘛到园仔寮抽水站视察风台整备。刚在新闻会议的部分也特别要求各局处不能松懈，该做的准备我们还是要做准备。另外，逐摆风灾过后，宜兰的海岸线拢会规个拢是大水查，林业属下单位来成立应变中心，希望在后用上紧的速度监督海岸的大水查，嘛呼吁民众，陆上的风台警报发布了后，都袂当到海岸线扣这大水查。公司新闻综合报道。刑事局电信侦查大队是抓到一个有污道身份的主嫌的，指挥伊的细汉的来甲盗洗钱。目前知影的被害者有22个，这财损已经超过2000万。再将被害人信用卡绑定至集团成员所持用之行动装置，以 Apple Pay 行动支付方式至事先知情之连锁3C 经销商旗下门市，将被害人信用卡额度盗刷一空。再将取得之手机以低于市价行情交由合作之通讯行销赃牟利，完成一条龙之诈欺、盗刷、洗钱之犯罪模式。刑事局是表示讲，这是新型的诈骗手路。这集团呢是假做是公务人员，甲被害者的信用卡、甲笔本的等等摕到了后，就路人的卡片买物件，而且搁转卖来洗钱。这专案小组有锁定一个有污道背景的主嫌，也搁有相关的共犯，是照组织犯罪防制条例等等罪嫌，移送桃园地检署，落尾也依法提起公诉。另外，统计到今年5月呢，是有超过58万的日本旅客来到台湾佚佗。也毋过，日本台湾交流协会所表示讲，伫台湾钓贼头的比例有称悬，亲像九份、永康商圈、树林夜市，也有捷运中山站，拢有日本的游客物件放无去。调工提出雨伞集体第二花件营造小龙的假象，其实是要趁机会偷摕物件。永康商圈的这个涉案被害真是来自日本，经过警方调查，锁定4名菲律宾籍的嫌犯，也毋过人早就出境。不少外籍旅客来台避访的永康街商圈，现在被日台交流协会点名发生了日本人遭窃案件，提醒来到这里的日籍游客要特别留意扒手。日本台湾交流协会伫官网发出公告，真代表提写着台湾这2案件中现相关的趋势。那提到永康街、九份树林夜市、甲捷運中山站一帶夜訪集體點名有日本人被害個案。すごく治安がいいと思います。夜も出歩けるので、すごく安心して旅行楽しいと思います。今まだ着いて2時間ぐらいしか経ってないので、危ないところには行ってないですけど、楽しいです。根据警方统计，今年到8月受理日本籍旅客伫台湾风头提案件，台北市已经有11件，新北有5件。犯案热点集中伫老街商圈夜市等地。对比0年数据，全台接到日本籍报案，搁较为2022年的个位数，到今年7月已经14件，当年提升。原本有查到2名的是蒙古籍的犯嫌后有涉及窃盗案，那我们目前正在扩大清查中。另外，我们有结合双北的扒窃小组后，来共同交换防窃的情资，进行区域联防，会持续的来加强宣传，并且继续的努力，让所有的旅客能够有一个更良好的旅游环境。其实，伫九份等地入口所在登记税有告示牌，用中英字韩4种语言提起注意前流啊。也毋过面对日本罕见的声明，警方也加强巡逻，提升警警率，就惊这个工具引起治安稳休，冲击外国旅客来台意愿，更加升等台湾的国际形象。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来看南投县是开5亿外伫民间起一个观景塔上影之车，即马主要结构拢已经完成啊。最近是当咧测试，也若在地人对这新的景点其实拢真期待。毋过嘛建议讲，这交通的串联等等配套的措施，都爱做好势，互观光的景点会当永续经营落去。当咧起的南投县民间乡上影之青园区景观塔主体已经起好。最近嘛测试观景塔顶悬的 LED 球体荧幕。南投县政府观光处表示，园区按算10月底完工，目前正咧招商未来的委外营运。
目前正在进行 OT 的一个招商作业哈。那预计会在11月来对外公告，然后能够12月能够进行厂商的一个签约。新的景点虽然有话题性，不过在地船长认为交通接送甲周边景点，譬如讲七星定地、老街、做地体检的串联，拢爱有配套措施，嘛要做好，才袂互上岭之星变做一个新景点。交通方面就是希望讲有迄个连接点，佮足顺畅的规划点。导览部分会当讲找较侪人的，莫讲干那一间，也是2间的店家伫咧图利商人。南投县政府观光处表示，会伫寿天宫停车场设接送站，公布建伫智慧景区医药平台，来串联上岭之星甲周边的景点，观光业者提供游客适合的旅游行程。我们会在案子里面来规划接驳车进行流程的规划，然后透过接驳车的一个服务然后把时速游购险做一个串联。南投县府观光处讲，伊今年底会甲厂商签约，而且互因6个月征收期。上岭之星园区上景会伫明年6月份对外开放。记者辛欣怡南投报道。棉花园的经典戏出《界牌馆传说》对1993年到今已经连续搬32档啊！这全球上无有50万人甲看过。今年这新世代演员是来推出传承版，对舞台、服装等等拢有新的创意，希望互戏迷会当看到老戏出的新灵魂。两个小队第个男女主角交换名剑做定情信物，不过因的恋情却无法度受到祝福。女主角的老爸为着争夺江山，要甲嫁予别人，两人拄当真侪挑战。棉花园戏剧总团指出《界牌馆传说》是自1993年首演以来传到今的经典作品。棉花园表示，为着要互戏出通对得着现代思想，唔但凸显女性为爱杀出万众为的勇敢，嘛用阮男性展现悲伤脆弱的一面。伫咧这个过程中，本来其实看到一个查某囡仔就脆弱、就可怜，但是即届阮看到的其实是这个角色，伊非常的有力，这个力是女性散发出来。棉花园自日本时代1929年承办到当800年，为着要互歌戏通继续传承落去，今年界牌馆传说传承版加入侪新世代演员。有演员表示，家己接续伫咧西湖顺水坊后壁也未演出压力真大，为着要有好表现，团队原来下真侪功夫。因为头前老师的铺陈真重要嘛，爱谈恋爱，爱国家。要搁开，要搁找，嘿，我若上尾代无家做好，就对不起老师啊。对，所以我感觉压力足大个。就亲像阮伫咧即个大家庭共款，大家做伙拍拼，为着即出戏，大家为着共同的目标，安尼努力。棉花园的界牌馆传说，伫世界5大洲拢捌演出过，32年来全球上无有50万人看过。今年由新世代的制作团队接手，对舞台、服装等等的设计发挥创意，和传统歌戏结合现代剧场和电影的节奏，拍算9月20、21伫咧国家戏剧院演出，希望互戏迷看到老戏出的新灵魂。记者卢尚珠、林晓凯台北报道。好在风台就要来啊，请民众就爱加加注意啊。另外呢，下半晡的天气到底是如何呢？天气报你知，带大家做回来了解。北部地区30度到36度，中部地区是29度到33度，南部地区29度到34度，东部地区是29度到33度。外岛地区28度到32度。要到未来3天的气象。
以上就是这则中岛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明仔载同一时间咱再相会。